下午两点到达以佛所，进入收费处后，呈现在眼前的是断垣残壁的圣经名城以佛所埃菲索斯。现在的以佛所是世界上保存的最完整的罗马古城遗迹，也是世界上最大的希腊罗马古城，有东方庞贝之称，是古希腊人在小亚细亚建立了一个大城市，位于加斯他河注入爱琴海的河口。古城遗迹迄今至今超过2000多年。以佛所是由亚历山大大帝于西元前300年前所建造，到拜占庭帝国时，以佛所因为东西贸易的兴盛，成为当时最繁荣的都市，是世界上第一座采用白色大理石建造的都市。就是他们晚上从这边马车停在这边的时候，怕滑下去，他就用两边手把它练起来。说这已经千年了，千年了。那这个都是以前1000年留下来的古迹啊。哦，好可怕！很可怕吗？对啊，很久啊，历史悠久。
安蛇船长为罗马神话中的医神亚西匹斯的主要表征。双蛇船长源自于希腊神话中的赫密斯之魔掌，也是目前医学标志。蛇掌象征神奇的医术和中立的医德。据说 Nike logo 取自著名的希腊胜利女神 Nike 的翅膀形状。 Nike 其实就是古希腊人信仰的胜利女神。胜利女神左手握有月桂冠之叶，后来月桂冠就成了奥林匹克运动会上胜利的象征。克里斯特街全部用大理石铺路，两旁竖立雕像及大理石柱，宽阔路面，可想当年的盛况。来到海克力士门时，马路就此缩小，马车在此禁止进入。海克力士门也是隔绝平民与皇宫贵族的区隔门。据说双手张开触摸海克力士之门会得到好运。图拉真喷泉是以佛所古城遗址内最美丽的古迹之一。图拉真喷泉是位于克里斯特街上，顶部呈三角形，建于公元前两世纪初，建筑高约12公尺，长20公尺，宽10公尺，被认为是献给图拉真皇帝的最好的建筑之一。图拉真皇帝是古罗马帝国安东尼王朝第二任皇帝，原本雕像站在建筑中心，如今图拉真雕像只剩下了一只脚，尽管只剩下残破的拱门和石柱，但是2000年前古文明依然能让人感受到它的辉煌灿烂。罗马帝国的君主然后打胜仗回到那个地方，经过亚洲最大的殖民地就是伊佛索，然后他们那个军这个地区的最高主官就开会说我们怎么样欢迎我们的皇帝来看我们，然后他就是想想就后来就想出要盖一个喷池，盖一个喷池啊，所以说从喷池里面从30公里久的东西拉了一个喷池，它喷池就是来欢迎它。那喷池欢迎它，这个池里面有，其实它是有盆盖的，有那个盆景有盖上来，然后它垮了。它这个盆景水一满完以后，它就会从那个洞，从这个洞里面，洞里面它流出来啊。那这个就是一个水道哦。夏天的时候，它这个时候是
夏天的时候，它这放在这边的脚放在那边也很凉。他说他这是一个水道，哦，一个水道是这个是喷泉，就是他们那个喷泉的历史就是这样过来的。好 ，OK， 谢谢你啊。好，走。他们里面的，因为他们这里面神社区里面储存了很多红酒。哦，很多红酒，好，我想想好了，那干脆把红酒，用红酒来洗的干干净净的。但他们想不到说，他们想说这个女神，他们可能不会走这条路过来。结果呢，结果那个女神维纳斯就走这条马路过来的时候，哦，发现哎呦，啊，很好啊，很漂亮啊，红红的啊，荣兴大宴。所以说，他们就未来就是为什么新娘要走红毯，这个原因就在里面。维纳斯是罗马以后最漂亮的女神，哦，好啦，哎，这帽子借我一下，来后面。哈德良神殿是以罗马皇帝哈德良之名命名的。这个神殿上有精美雕刻，第一道门拱梁上刻有胜利女神。而后方中间则是蛇发女妖梅杜莎，整体还算保存完好。这里是哈德良神殿，修拉斯提卡浴场与一些高级豪宅。古罗马公厕是开放式的，没有隔间，政商名流排排坐着如厕，边上厕所边谈政事，也许是世界上最早的男人公厕。塞尔苏斯图书馆由塞尔苏斯的儿子盖乌兹建造。塞尔苏斯是当地的富裕公民，曾担任亚细亚省长。这座图书馆存放了12000卷的书籍，并作为埋葬塞尔苏斯的坟墓，埋葬在城内的图书馆内。这是塞尔苏斯特殊的荣誉。这应是最古老的图书馆，如今还能见到它完整的门面也属不易。远望塞尔苏斯图书馆，古罗马时期的高大的立柱支撑着整个建筑，历经几千年风吹日晒、地震摧毁，依然屹立不摇。据说从脚印与旁边美女画像处进入，即是风化场所。古代买春的人
脚印须比这个还要大才可进入。往前行即可看到大剧场，约可容纳25000人左右，因此出乎当时此地人口约有25万人左右，也是半圆形大剧场。早期的罗马剧场主要用来演戏，到了晚期演变成死囚斗士的生死秀。下午5点回酒店。那么小，两张床。不过好在，好在，好在，好在这边是靠海的，可以看到海边。请看。大家都听过海琴了，非常有名，对不对？现在让你们引荐贵宾，这边就是爱琴海。
跟垦丁有什么不一样？酒店后面即是有着非常浪漫名称的爱琴海。爱琴海名称的起源有各种解释，源于古爱琴城或其他说法。爱琴海是民主的发源地，是地中海的一部分，位在巴尔干半岛南部和小亚细亚半岛之间，南北长610公里，东西宽300公里。爱琴海的东北部经达达尼尔海峡与马尔马拉海相连，并且是连接黑海以及地中海的唯一的航道。除了土耳其沿岸海域，整个爱琴海都是希腊的领海。有幸目睹爱琴海日落余晖，画下今日旅游的一幕。Coming home, wait for me.